大家好，我是阿老师，我们来聊财险币啊。财险币的话呢，这段时间以来我觉得很加仓啊。然后呢，从昨天啊，就是昨天到这几天开始呢，这个财险币呢有一些利好啊，一些利好。那么都有哪些利好呢？那么实际上就是有基金啊购买了20万一个财险币啊，价值2.1亿美金，对吧？那也就是说，基本上就是财险币就史上最大的一笔交易啊。那么呢，随着这个利好呢，那么这个财险币的话呢是非常有价值的，对吧？非常有价值的。那目前来的话，因为有这个利好信息呢，今天的包括昨天的这个买盘啊也都不错，很多在加仓，这个买了2600，对吧？依然还是有很多在加仓啊，当然也有很多在抛。其实抛的话呢，我觉得真的没必要抛啊，不要抛售。我觉得这个币的话呢，我觉得目前来说加仓是非常好的，因为有很多大佬在不断的加仓进来，那我们为什么不跟着加仓呢？对不对？对不对？那么针对这个财险币呢，我的建议就是啊，大家可以大量的加仓啊，加仓，就算你不加也要拿住，对吧？因为有很多大佬的话呢，都已经在加仓进来，对吧？所以呢，针对财险币的话呢，利好不断啊，利好不断，对吧？除了这个利好呢，我们还有哪些利好？比如说，你看啊，比如说啊，巴西足球队，对吧？认可了这个财险币，对吧？所以的话呢，还有这个金鱼，对吧？你看有一些金鱼呢，也在不断的对财险币啊，以太坊金鱼依然也是热爱财险币的，对吧？所以呢，针对这个币的话呢，大家一定要拿住啊，拿住。我觉得目前来说的话呢，对吧？100倍到200倍利润依然还是在的啊。你现在1万美金进来，对吧？你未来有可能赚到200万美金，对吧？所以呢，针对于这个币呢，我的建议就是加仓啊，加仓，是这个位加仓。就算你不想加，也要死死的拿住，对吧？财险币呢是未来改变你这个，让你的财富自由的一个非常好的一个币种啊，大家要拿住啊。这个币的话呢，如果大家能持有，就多持有一点啊。未来的话呢，你会感谢阿罗老师让你加仓的啊，对吧？一旦你财富自由，对吧？另外就是大家依然可以在合约市场可以做多它啊，做多它，目前有利好嘛，对吧？好的话呢，做多是可以的啊。你看我就在我的这个，我就在我们昨天就确实就做多了啊。你看我昨天就是有做多这个，做多了这个财险币啊，财险币，而且呢也获利了啊。这个是我做多的，好像在这个位置。啊，对，昨天我做多了这个财险币啊，然后呢也获得了32%的利润，对吧？所以呢，这个财险币也还是非常有很大的一个机会啊。另外就是阿王老师呢，我们还有专门交流现货的一个社区，这种交流现货的社区，我们有交流合约的啊，合约，而且我们合约的胜算率还是蛮高的啊。合约的话呢，我们会用钉钉啊，钉钉给策略啊，钉钉的话呢不会封号码，微信不敢给啊。那么怎么加入我们社区呢？那么很简单啊，很简单，大家只要私信阿王老师，对吧？这是阿王老师的微信号，这是我的钉钉号，我的电报号啊，41473763，我的微信，钉钉是阿罗89啊，电报是阿罗8899啊。如果想要进社区，那就私信我就行。好，财前面我就讲那么多。